法天象地，这帅呀！限制呢？使用后自己会死啊！这是我的照片，给我生成一个我使用法天象地的图片。不是不对呀，我到时候肯定比这帅多了。算了，也不能真的用。老爸，现在 AI 时代，人人都用这个法天象地，你干嘛不用啊？那破铜烂铁可不叫法天象地。好，智能辅助框架，那你倒是用啊！我有手有脚，用它干嘛？再说了，你老爹可是会真正的法天象地的。你看你又吹牛，我真会。现在 AI 时代，就算你真会，也和我们的智能辅助框架没啥区别呀。算了，和你们年轻人说不明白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，怎么还有人自己走路啊？就是啊，一看就是那种老古董吧。他不嫌累呀？谁说不是呢？我的法天象地怎么给我甩出去了？搞什么？我要突破！哎，我的怎么也是？我也是。哎，怎么还有导火？救命啊！快跑啊！智能辅助框架暴动了！那是什么鬼东西啊？老爸，早知道我就听你的了，这玩意儿居然真的！一帮破铜烂铁而已。老爸，你要干什么去？吹吹牛得了，你不会以为自己真有法天象地吧？快跑啊！看好了，儿子，这就是法天象地。